这玫瑰乳酥是糕点中最香的，可是经贵妃娘娘宫中的香一熏，便觉得索然无味了。恕嫔妾斗胆，不知娘娘宫中焚的是什么香？安常在的鼻子倒好，这是皇上命人为本宫精心调制的香料，叫做欢宜香，宫中唯独本宫一人可用。嫔妾见识浅薄，不如娘娘见多识广。安妹妹侍奉皇上晚，自然有所不知。这欢宜香还是皇上在王府的时候就独许贵妃娘娘所用，其中所加的一味龙涎香，还是先帝赐予皇上的，皇上就取了其中一半，用来给贵妃娘娘制作欢宜香。陈年往事了，